欢迎收睇时事中国。国防部公布中央军委委员苗华涉嫌严重违纪被停职。中央军委委员、军委政治工作部上将主任苗华涉嫌严重违纪，经党中央研究，决定对苗华停职检查。国防部发言人吴谦在例行记者会上面公布消息，但未有披露详情。在国防部的官方网站，到下午五点仍然见到苗华在中央军委名单上面。苗华同志，69岁的苗华拥有上将军衔，1969年入伍，早年长期在原属南京战区的第31集团军任职，2010年调到兰州军区。陆军出身的苗华在2014年跨兵种调任海军政治委员，不够3年就升任中央军委政治工作部主任，同一年出任中央军委委员。国防部话，解放军海军未来将会常态化访问香港。国防部例行记者会上面，有记者提问解放军海军今个月有多艘船舰访港，系咪有特殊考虑？国防部发言人吴谦回应话，近年海军在国内外多个沿海城市举行舰艇开放活动，有关活动是根据年度计划安排。吴谦又话，今个月21到25号，海南舰和长沙舰组成的编队访港，有15000多个市民和港澳官方机构代表等等上舰参观。而海军第一艘风帆训练舰破浪号在今个月18号开始，一连3日停泊在昂船洲海军基地。中国由南韩接收第11批在韩战阵亡、一共43具中国人民志愿军遗骸以及1批遗物。迎回仪式上就在辽宁举行，安葬仪式就在明日举行。放有第11批在韩战阵亡的中国人民志愿军遗骸的棺椁完成交接仪式之后，送到南韩仁川国际机场，并且由解放军仪仗队礼兵逐一送上运20运输机。由于南韩大雪，运20延迟起飞，去到上昼大约11点进入中国领空。欢迎志愿军忠烈回家。解放军北部战区派出2架歼20战机护航。連續第3年出現的歼20編隊二戰營隊營飛抵遼寧，經過大約1.5小時的飛行，運20降落在遼寧沈陽圖先機場。歼20戰機在跑道上空大約100米處低空通常飛行，表達敬意。機場亦都以國際民航最高級別禮儀過水門致意。完成交接程序之后，礼兵逐一登机，将放有遗骸的棺椁移送出机舱。再送到指定区域，现场有1000多名社会各界代表，包括在2022年北京冬奥为国家队赢得第一面金牌的短道速滑运动员武大靖、志愿军家属、港澳台学生代表等等，在停机坪上参与迎回仪式。向志愿军烈士三鞠躬，一鞠躬。礼兵其后将棺椁送上由军车改装成的灵车，在45名骑警组成的车队开路护送之下，前往抗美援朝烈士陵园。安葬仪式星期五上昼举行。自2014年起，中韩已经先后10次交接合共938具韩战阵亡中国人民志愿军遗骸，其中20具已经确认身份。无线电视记者陈雪怡报道。新疆塔克拉玛干沙漠是内地最大的流动沙漠，为了降低风沙危害，当地决定在沙漠边缘设置总长超过3000公里的防沙护防护带，并且在今日合龙，整个建设历时大约1年。
新疆是全国荒漠化、沙化土地面积最大的地区，内地多年来投入大量资源，希望扭转局面。但南部的塔克拉玛干沙漠边缘，一个没有林草、湿地、长285公里的空白区，就成为治理难度最大的区域。当地去年年底起发起锁边任务。随着民众在和田地区种下最后一批玫瑰花苗，这段长大约3046公里的阻沙防护带正式成形。合龙之后，当地会持续加固防风屏障，以实现沙源不扩散的目标。下一步呢，我们将以塔克拉玛干沙漠的综合治理为重点，通过实施生物治沙、工程固沙以及光伏治沙相结合的方式，继续拓展锁边防护带的宽度。当地林草部门说，生物治沙主要用于水资源条件相对比较好的区域，透过种植兼具生态和经济效益的植物，防沙治沙的同时推动产业发展。通过防沙治沙，把沙化土地改造以后呢，老百姓可以种植，既可以增收又可以致富的，这个是非常适合我们当地防沙治沙、荒漠化治理的一条产业发展的路子。我们还有这个梭梭红柳和酸枣套种，地下室肉苁蓉的有经济收入，树上有酸枣的经济收入，实现双层经济收入。部分地区就采用工程固沙，譬如在流沙上建设高立式沙像，令到沙漠地表部分风力减弱，令啲沙冇咁容易被吹走。无线电视记者陈雪怡报道。奥运乒乓球金牌得主马龙等40个大陆大专院校的师生继续在台湾交流行程，先后到访台湾的大学和古迹等等。据报，国民党前主席马英九下午亦都到场陪同交流团参观。大陆师生去到台湾交流的行程来到第二日，一行40人晏昼去到有80几年历史、位于台北市大同区的台北孔庙参观。多届奥运乒乓球金牌得主马龙仍然是焦点之一，人群包围在他的四周。有粉丝就突破人群，成功向马龙索取签名。马龙一度只系能够沿住围墙行。奥运射击金牌得主杨善等其后接受访问的时候话，经过呢两日的行程，感受到台湾学生的友好态度。今天去了，政法大学，跟同学们有做一些交流，我觉得同学们也都很热情。包括昨天在女高的时候，同学们也都是，在我们，要走的时候都很热情的出来欢送我们，然后有非常可爱的小妹妹们就是追着我们跑，然后也感觉像是回到老家探亲，然后家里的妹妹们非常亲切，就非常的幸福。台湾 TVBS 报道，交流团星期五将会去到另一间大学，并且安排同台湾乒乓球学生代表切磋一下，到时马龙有可能展示球技。无线电视记者陈雪怡报道。呢节时事中国讲到呢度。